和神级打野一起游戏，真的太开心了！哎，你怎么 Q 下去了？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哎，龙他妈残了，你 Q 走！你大他，不是人家支援你，你非要他妈穿墙过去是？剑魔来喽！我直播前是干什么的？ 我直播前什么都干过呀，我14、15岁就出来混社会了，什么服务员呐、啊、洗车工啊、进场啊、站门口啊、当治安呐、啊，啥都干过。当过鸭子吗？想当，别人让我滚，说我不滚就叫人打我，我直接捅这丢这个地方吧。人子，我将和跟我的船一起沉没。 有水平的人，不是你。我操！快死了个兵，他应该升不了级。我闪现过去，我故意不用点了。 我想等他闪现，然后再用点燃加速，我点了灵光披风，操！又一个，不要相信别人给我的水费。给个破绽，让他不打我，然后再 K 个头。 真不用，真不用，你这样我太亏了，我操，真分不了。哎，屌人！那我等级没优势，他肯定比我先5级，这跟小气没关系。他分完我经验的话，我少了等级，我线上节奏我就不好把握，我就只能苟着玩。要是不影响我对线的情况下，吃了就吃了。 但是关键这吃了会影响到我对线，就不愿意。这跟小气没有关系。我下波反推，我的等级就能追回来。那我就比他前6级，可以早就会打他，但我没统治。拉扯一下，我还是没比他前6级。 怎么交闪？清算就要来临了，在炮弹里洗个澡吧。麻烦的一逼，我操！我要一路扛回比尔吉沃特。哎，你怎么 Q 下去了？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行吧。 慢，没有黑到，掐了3层还行。 塔兰不会在这边吵。What the fucking 这么该？超住你！我现在没有滑铲了，我看到这种手残的英雄，我好烦呐。
哎呦，烦死了！剑魔怎么也来了？放雨龙，你在干什么？完了，打不死，只要他不暴击，一个都不暴，连续四下，一下没暴。What the fuck？ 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吧？哎呦，这个位置还好，他 W 用的并不好。变大喽，变大喽！操作失误。牛马操作。我再玩个蛇皮，哎，龙他妈残了，你 Q 走。慢，默认触发的时间有点慢。哇操！差100块钱。你打他，不是人家支援你，你非要他妈穿墙过去是吧？你就站在那里等那 TP 下来呀，你打完他幺零闪现再走吗？
还有这好帅。